喂，大哥，我是 Q 猫。大家可以看到 Q 猫今天来到了我们野外场Q 猫今天来到了恐龙公园。那来恐龙公园呢，来野外 Q 猫都一定会跟大家做一些测试，好不好？那这一次呢，大家可以看到 Q 猫手上呢就拿的就是我们海神波塞顿的电枪系列。那我手上拿的这一把呢，是海神里面出的全金属枪声的地狱拳。我不会讲英文，随便地狱拳。好，这是我的爱枪，我今天已经有下过场了。好，那待会等一下呢 ，Q 猫不只是地狱拳，大家看一下这一把是 Avenger One，束腰枪身、上下身，还有我们的 Hades， 他们这一次新出的一个造型的一把长枪 Hades， 很清楚。好，那今天呢，Q 猫呢就来试一下。那大家可以看到我们遥远的另外一端来，我们镜头缩一下，看到我的钢铁军没有？钢铁军呢，我们往回走，下面呢 ，Q 猫一样都会放布子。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布子这边写得很清楚，来40米，这里就40米啦，好不好？那待会等一下呢 ，Q 猫呢就来打一下，就是说它的弹道是怎么样。当然 ，Q 猫事先都已经调整过了。那 Q 猫呢这次使用的是他们本身的无声180发弹夹，里面的弹重呢 Q 猫用.28，对不起，我只有.28，好不好？那我们来看看它在40米的表现是怎么样。好，那我们就来看哦。那这一次呢 ，Q 猫事实上来说也有在枪前面装了一个摄影机，所以这次会有2个镜头会去捕捉看它的弹道的感觉是怎么样，好吧？那我们就来试试看吧。那我们现在就来试一下它原厂的状态，来。好，这是单发，来连发。OK， 好，那大家可以看到Q 猫把整个180发直接清空。那我们看到这2个画面来说呢，事实上来说，我是觉得最大的感觉就是这支枪管很短了。那大家有看到真的有上把，那基本上来说，这是完全原厂的部分呢，我觉得表现算还 OK， 还 OK。那待会等一下呢，我们就换下一把枪。关于弹道的部分，我们一定是事先调过的，请大家要理解到，我们去调整它的 hop。取得一个平衡点。好啦，那我们等一下呢，就试我们另外一把 Avenger One。好，来，好，那我们现在呢，来到我们这一把 Avenger One，属于波塞顿他们这一次算是上下枪身塑胶的部分。那当然啦，我们这是原厂的状态，好不好？后面后头有点丑，你们不要在意。那我们来试试看它打起来的效果是怎么样。那在这一次呢，它有双动扳机的部分，先开2枪给大家看，一下1发，放下2发，好不好？这是他们这一次的双动扳机。那我们待会呢，大家先看一下有双动扳机的部分之后呢，我们再开它的连发，看一下它的弹道。好，来双动扳机。好，那我们连发。OK， 好，那我们整一个轻夹，好不好？那关于 Avenger One 来说呢，毕竟它枪管比较长，所以它在末端呢，它比较不会像第一拳那么容易开掉。那它的双动扳机打起来的感觉呢，由于它其实还有一个在调整所谓的扣压度程度，有3段。那它扣压程度来讲呢，我觉得这样子一压一放的感觉，有时候你过快，它 sensor 有时候注意不太到的时候，可能它会跟你按压放掉那种感觉，你有一种违和感，但它还是会出去。好不好？那弹道的状态呢，就像画面上所显示这样子。好了，那我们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看，我们这次要试到我们最长的这一把黑帝。好，那接下来呢，换到第3把Q 猫对这一把黑帝斯呢也很感兴趣那这一把呢是他们全金属上下枪身的部分，那跟 Triton 跟我们的第一拳其实是同一个系列。那这一次呢 ，Q 猫在扳机设定上呢，特别设定它的扳机是设定行程最短的，有多短？来，我们拉特写来。看到这边我慢慢往后压，有没有？它就这么短而已，有没有？到这里就有了。如果你调长的话，它会更往后面。有多长？来，我们要不然试一下好了，来。其实它也蛮好调的好，这就是行程最长。来，我们看一下，刚才那个大家记得，来，短而已。有没有？它就到最后面它才急发。有没有那个角度是不一样的？好，那我们就一样把它调到行程最远，我们来打打看。那我们现在呢，大家先看一下我的弹道，这是试呢，是试我们的单发，好不好？单发来了，来，单发。
好，那接下来呢 ，Q 模他们有个模式很有趣，他们可以把连发调成2发、3发、4发跟5发。那 Q 模呢是调5发，我们来看看5发打起来的感觉怎么样。好，来5发，打完了，我在这打开啊。真的是5发，看能不能变连发啊！来。事实证明啊，清空。事实证明啊，因为你压1发就5发，你就一直刀，拼命刀，它就变连发了。所以我觉得在波塞顿他们的有180发的无声弹夹的环境中，说真的啦，他们有这种限制你连发数量的设定，我觉得还蛮有道理的，还蛮有趣的。好啦，那 Qmo 这次到室外呢的测试就在这边，好不好？我就最真实的状况呈现给大家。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换画面，我们就回到 Qmo 的室内去，然后最后呢跟大家聊一下，就是说，波塞顿它这整个系列，不管是它的价格上，还是 CP 感觉怎么样，还有最后就是说我对它的一个感想，它的优与缺，当然是 Qmo 自己的感想，然后跟大家呢来聊一下。好了，那就先这样子。好了，那大家有看到之前 Qmo 从野外我把镜头拉回来了，拉到回来今天室内。好啦，那相信大家有看了前段就知道 Qmo 这一次呢是来到了海神波塞顿这次电枪新的系列的第3集哦。包含了哪一些呢？有我们的 Avenger， 就是我们的复仇者，大家可以看到摆在 Qmo 最前面这边，Avenger， 它主要的特色呢是速销的上下身，当然它有金属的鱼骨，以及我最喜欢的地狱犬，好不好？就这条狗啦，好不好？地狱犬系列，地狱犬系列呢，跟黑帝斯系列以及我们 Triton 系列呢，它主要就是主打金属枪身、金属鱼骨的电枪系列。那所以可见得啊，这次海神波塞顿呢，在电枪系列下足了劲。那当然啦，大家都已经看过 Qmo 实际上下去射击的弹道表现了，好不好？优劣呢，大家就自己去抓吧。我觉得啦，它这个是原厂的部分，就以效能来说呢，就打出去那个效果来说呢，我觉得是 OK 的，我觉得是 OK， 但绝对不会说它是非常非常好。但是其实它也中上，绝对对得起它的价格。那当然啦，大家听到Qmo讲到价格，那相信很多人都已经看到了。其实最近，搞不好有人都拿到枪了，有很多它的预购，甚至现在都有它的很多的售价出来。那这边Qmo给大家1-2张图。好，大概是这样子。Qmo呢也是要针对价格呢稍微讲一下。顺便跟大家聊一下，就是说 Qmo 对于这一次海神波塞顿的新电枪系列的价格，它的 CP 值到底是怎么样，好不好？到底划不划算？Qmo 就跟大家聊一下。首先，我们就聊一下 Avenger 系列，就是复仇者系列。这次海神波塞顿复仇者的价格来说呢，实际上 Qmo 之前跟比对过我之前拍过的Punish， 也就是惩罚者的价格，稍微比较一下呢，发觉一件蛮有趣的现象。好，第一去年那时候惩罚者来说呢，它的惩罚者1最低款它是4800，一直到它的最高款呢6是6500块。那大家就想说，到底是哪个地方跟复仇者很像呢？我们得讲去年的惩罚者来说，它的1号它实质上是塑胶的上下身，它连鱼骨都塑胶的，所以它基本上来说跟现今的 Avenger 1是不一样的。所以呢，现在的 Avenger 1复仇者1其实就是当时的 Punish 2，所以价格呢，大家可以看，你真的去比对大家比对一下，你就发觉都一样的是5300元。最贵的复仇者呢，它是拉到了6700块。好了，我觉得是差200块，我觉得相接近，好不好？我觉得相接近。那大家可以知道它有那么多价格一样的地方，那这时候我就要说，这次 Avenger 1为什么？我觉得它价格上其实是优于之前的惩罚，是优于之前的惩罚者因为第一，实质上来说，它的价格是一样的，虽然它变短了，但是它有新设计的鱼骨，这是第一点。第二点，
这一次呢，他们主推的3叉戟 V2 电子扳机，他们这次的电子扳机呢，相信大家有看到我在之前的实际射击的影片里面有演示给大家看过啦。老实讲，真的蛮有趣的，我觉得真的蛮有趣的。也就是坦白说，今天你买了他们这一个算真的是平价版的电枪系列，塑胶的身体，金属的鱼骨，哦，那其实就是从去年升级一个版本到现在变成我们的复仇者。OK， 所以我觉得它整体的 CP 来说呢是上升的，哦，是上升的。好，这是呢 QMO 针对价格的地方来跟大家聊。当然啦，主要啊还是因为这一次不只是塑胶身、金属鱼骨，这次呢还有像黑帝斯，以及像 QMO 手上这一把地狱拳。那这一次他们这几个系列呢，他们把它的售价都拉在8000多左右。好不好？几乎都是9000有找，甚至他们金属枪声系列的有最便宜的就是他们的 Triton 电枪，最短的那支 CQB， 它其实不到8000块，如果我没记错，应该是7900块吧，好不好？那大家实际拿到的价格是多少？这我不知道。所以基本上来说呢，这是海神波泰顿呢，把他们的金属枪声、金属鱼骨的这个系列也配合了他们原本有的电子扳机，新的扳机哦，然后把它放在了大概8000块。这个区间段，我觉得比到一些其他的电枪来说，它也是算是蛮划算的。因为第一，大家还是要想到一个重点是，你一样的价格，你也许买得到其他的是金属枪声、金属鱼骨，但是它可能就没有电子扳机了，好不好？好，这一点啊。不过当然，这是 QMO 的一个分析跟大家分享哦。这个事情不一定，搞不好以后会有更厉害的厂商出来干全部人，那我也不晓得。好不好？那关于价格的部分呢 ，QMO 就说到这里了，好不好？因为价格真的在网络上查，真的一堆，好不好？非常好查。好了，那接下来呢 ，QMO 就要进到另外一个环节，就是 QMO 呢对这一次海神波塞顿的这个电枪系列的一个感想，好不好？那当然啦，在讲这个感想之前啊，首先呢，我们当然是先从优点开始讲啦，好不好？那优点部分呢，其实早在之前 QMO 已经让修拆过，他可以看到里面呢，其实绝大部分很多的部品来说，基本上呢，它的内部用料呢是算用的不错。好，那其实基本上也对得起它的价格，我觉得它的主要的优点。那讲到第二个优点呢，就是说，海神波泰顿一直在外形上，外形哦，真的是外形，他们一直在寻求更好看的外形，更不一样的造型，还有更帅气的造型，所以我觉得这一点我是真的不得不说，他们真的你会觉得很开心，可以买到这种很不一样、很有特色的枪型，甚至他还会给它不一样的名字，上面做呢其实完全就不是真枪有的枪，但是你就觉得他们家的枪真的很有趣。我那时候在介绍 Triton GBB 的时候，一直到现在，我真的觉得海神波泰顿他们真的很会去做他们的一些外观啊，甚至给他一些意象。我觉得这一点是他们很厉害的地方哦，尤其是在这一次的电枪系列，因为这次的电枪系列真的浓刮了它之前所有的精华，它的塑胶身便宜段的部分，一直到它的金属身高价的部分，当然其实它的价格也就是差在那里，其他未来能够做出更棒的产品，好不好？第二点是这，好了，那优点的部分呢，其实有很多小的部分，那 QMO 就不谈了。那接下来呢，对。我们就要来谈到缺点的部分了，好不好 ？QMO 呢，这是缺点的部分呢，就好不好？有感而发啊，就是我讲到的地狱拳这个后托它的出现，事实上来说啊，他那时候已经原厂是跟我说，他们是建议人家从这里进电池啦。真的，他们是建议他，如果大家真的有这个折托，要从这里进电池哦，要不然呢，你可能里面的线不好理这样子。我觉得这是小缺点啊，我觉得这是小缺点，但也是缺点，好不好？那当然还有一些玩家呢，有帅哥在我之前影片留言啊，就说，QMO 啊，这个后托来说它什么材质啊，耐不耐用啊？它这个后托的材质呢是铝制的，哦，是铝制的。那基本上呢，我已经有超过不少次了。那我觉得它的强壮程度呢，跟耐用程度应该是 OK。那基本上它不会夹到线，我就觉得这个部分它做的不错，好不好？我在这边给那个帅哥补足一下哈，那时候没有讲到，我希望你有收到啦，好不好？那再来，我要讲的是一个比较重大的缺点，不像之前第2集讲的是一些内部啊，它可能是你有更多升级的空间，你不能说它是缺点。
那个是有空间，或者是厂商毕竟他们有成本上的考量。我这主要讲的是，真的是这一次我拿到这一次系列很大一个缺点，就是说，在这一系列，不管是电枪的前面金属部分的鱼骨，或者是甚至在黑帝斯，甚至在地狱犬来说，他们的鱼骨前方的切削部分，大家看这个地方，我这边是不是一个凹槽进去？这边是不是有个锐角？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锐角。这个地方力到一个不行我真的有不小心划到之后就一个口子了。那我们可以看到这次大家可以看黑帝斯，大家可以看它最漂亮就是在它这边有很多的切削很多切削。不过越美丽越危险，好不好？这些切削都非常的锐利，锐利边所以我觉得这次的缺点很明显的就是他们在鱼骨切削上面。他们的一些R角，或者是他们最后的一些打磨来说，其实是真的没有做到，就是做的不是很好，好不好？因为真的太利了我也有跟原厂反映过这个问题，而且不是说今天只有1把而已，其实他们在这一次算连鱼骨、连电枪鱼骨的前缘内部这些镂空部分都蛮锐利的，所以Qmo 这讲的缺点呢是很实在的缺点那也顺便提醒。如果有玩家呢，你有看到这个影片呢，请注意他们这些锐利的时候真的要小心千万手指不要去很白目去摸这样子要戴手套要保护自己，好不好？要保护自己第二个缺点是我觉得它比较重大的缺点。那第三，对不起，我希望海参派不要打我，好不好？第三的缺点其实也是优点，我这是反着讲。它的缺点呢，大家可以看到 Qmo 自己手上刚才有打开来讲这个里面放电池的部分那我们可以看到这就是上一代呢它的3段式的后托我觉得还是不好塞电池因为它就是这么大而已，它的电池的容量我是觉得因为上一代这个我就已经塞得很痛苦了，然后呢，在地狱犬来说，虽然它可以把电池完全收在里面。但是它就会变成我塞好了之后，我的托完全没有办法进到最里面，我的托永远大概都是这么长，因为它后面会有空间跑出来，好不好？电池空间真的也算是一个缺点。不过就是这个不过，这是他们推出的海豹托大家也看到Qmo手上这个黑帝斯就海豹托，这个海豹托超好用，可以放的电池超多种，而且很好塞，真的很好塞Qmo 可能之前玩的店家没有那么多家啦，我觉得它后面这个盖子就是一开就开了听说好像有其他家也有做，我是不晓得，但是我觉得他们做这次这个后托真的做对了。海豹托就是专门给一些玩家你需要大电量的玩家，那他们这次海豹托特别做出来给大家用，我觉得他们这次海豹托做的不错，真的。所以有缺点当然就有优点啦，就是这样子。那 Qmo 就把海神破坏术这个电枪系列呢，就挑个几个优点跟几个缺点，跟大家聊了一下这样子。那当然啦，如果呢 Qmo 有没有收到的呢，或者是有其他呢，你自己有不一样的想法呢，也欢迎在下面留言，好不好？大家可以一起出来分享。那不过最后呢，当然如果呢 Qmo 呢的这一些影片呢有帮助到你，那也希望呢帮我按个赞，点个订阅。好啦，那 Qmo 呢今天呢，哇！好长这个系列好长这一次呢，海神波塞顿的电枪系列的第3集，那 Qmo 就说到这里喽，拜。